好手们，第一阶段从1点就已经开始，选手们正在接受着总统的接见。那么3点之后呢，会接受民众喝彩来场大游行。那么目前在总统府现场的最新状况，马上请苏时杰带我们掌握。 没错，现在奥运英雄们其实就在我后头的总统府里头的场厅里头，而且现在呢，他们都是打算在里面，因为里头有非常多的巧思，包括了打印区，而最重要的是轻食区，其实就是要让他们一解乡愁，包括了有台式的挂包，有珍珠奶茶等等。但是呢，也要让他们吃到法式的马卡龙等等。而且其实呢，在稍早的时候，总统赖清德又特别来跟我们的桌球好手，包括了庄智渊、凌云如来一起吃轻食。那么在这个的同时呢，厉害的会师就要来赶快捕捉这个画面，把它速写出来成一幅画。 让他们留作纪念哦。那么，其实，在稍早的时候呢，我们的羽球金牌好手王麒麟又来接受访问。他说：“接着呢，要来跟这个邱相杰搭档。当然，有一段的磨合期，但是要赶快来磨合成功。希望能够在2028的这个洛杉矶奥运能够来出战。但是也被问到了，是不是要来出唱片呢？他说他自己没有听说，但是他非常的喜欢唱歌。但是其实现场呢，在我的身边有非常非常多的粉丝都已经聚集在这边，就是因为接下来呢，这个3点是重头戏，也就是有这个奥运英雄荣耀。” 同行的部分，那么到时候呢，其实这个总统府是以高规格的来出动了，这个7辆的轻型战术轮车，就包括了其实所有的德牌的选手都会来搭这个7辆的轻型战术轮车，另外也包括了14辆的这个中型战术轮车，另外呢也包括了双层巴士，其实通通都是要来载运这些60位的英雄好手们。到时候呢就会在总统府前的这个广场，从这边呢开始来出发，所以呢其实，在出发前呢也会在我们后头。 的这个国旗背板来进行一个大合照，合照之后就会来出发了。那么一路呢，从总统府前出发之后，就会来到了忠孝西路的天桥前行经。中间呢，也会来经过这个英雄谷。到时候呢，是要来全力的来接受这个民众的喝彩，而且呢，接下来也会来发放这个彩带，同时呢，也会来发放2个手摇旗，一个是台湾国旗，另外一个就是英雄旗。其实就是要让这个所有的民众能够近距离的来接触这些我们的选手，能够看到他们的真面目，同时。 呢，也在这个英雄谷来为他们喝彩。那么，其实现在的画面当中呢，你可以看到呢，是我们的总统赖清德也正在致辞，来跟这些选手们来说说话。其实里头呢，现在是非常非常的热闹，而且大家呢其实是很轻松的在里头可以享受这个总统府为他们安排的一系列的一个派对。那么接下来3点的重头戏呢，其实也是他们大家最期待的。因为到时候呢，虽然如果天空不作美的话，其实他们也有赶快来加装这个雨遮，是要来保护这个选手不会来淋到雨。以上是现场最新，我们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